大家好，我是 Teacher Rainbow 彩虹老师，又要来一边画画一边讲故事给大家听咯。从前从前，在遥远的天空上，有四位美丽的女神，分别负责春夏秋冬的天气。那其中呢，最温柔的呢，就是春天的女神啦。春天女神呢，非常的喜爱小动物，所以啊，常常会自己偷偷的跑到陆地上照顾小动物们。有一天呢，春天女神呢，遇到了一只受了重伤的小鸟。善良的女神用魔法治愈了小鸟，但是小鸟啊，受的伤实在是太严重了。眼看寒冷的冬天就要来了，春天女神啊，非常的烦恼，要怎么帮助这只小鸟。这个时候，地下呢，钻出了一堆的小兔子，在到处收集食物，准备过冬。于是呢，女神呢，决定把小鸟变成一只小兔子，把它放到兔子的洞穴里面，拜托小兔子们照顾它。等到新的一年来到的时候呢，小鸟啊变成了一个真正的小兔子，变得又健康又快乐。为了感谢春天女神还有兔兔们的帮忙，小兔子啊用彩虹画了很多的蛋蛋还有巧克力，在春天的时候呢，要送给美丽的女神。后来实在是送太多了，女神啊都快要吃不下了，所以呢，她也会把兔兔送的彩虹蛋蛋跟巧克力分送给像她一样善良又温柔的小孩哟。你们有没有收到呢？那如果喜欢今天的影片跟故事的话，记得帮我按赞、分享、加订阅哟，拜拜。